掌声欢迎来自韩国 SCARF 带来我们等你主题曲真善美。新加坡，先跟所有的观众朋友打个招呼。Hello， 안녕하세요，我们是 SCARF。那我们知道当中的两位朋友来自我们新加坡，哪两位？我。啊，这两位是我们新加坡的女生啊，还有两位是来自韩国的漂亮的妹妹啊。那么我们很想知道你们在韩国受训练会不会有一些特别的状况？特别状况，就是。劈腿很辛苦，对我来说。劈腿，这句话有点吓到我们。我也很想去训练。你是说练舞的时候劈腿？对，需要劈腿，真的很痛。然后我们四个也就是每天哭。就是歌手还要练肢体上的一些跳舞的动作等等。很辛苦。哦，这很辛苦哦。所以现在劈腿都没有问题啦。没有问题了，对。可是现场可以劈腿吗？可以啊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现在方便劈腿吗？可以吗？要看吗？要看吗？你们派一个人劈可以吗？劈得到吗？啊，你可以的，来，掌声鼓励一下来。哇，我们新加坡的女生好 ，OK， 简单的，来一下下就可以了。哇，她还穿。哇，哇哇，哇，谢谢，哇，好轻松哎。真的有练过，她太厉害了。那我们也知道啊，你们最近有参与我们这个年度重头剧《对对碰》的这个电视剧演出吗？是是。那就不知道你们来新加坡这期间啊，有没有什么特别喜欢的美食呢？新加坡美食。我们找两位韩国朋友讲好吧，你们问一下。啊，我喜欢好多新加坡的菜。嗯。哦。比如说有什么菜你喜欢？哦，我喜欢八卦。八卦。八卦。哦，肉干。八卦。我以为他喜欢八卦啊，八卦 ，OK。辣椒螃蟹，辣椒螃蟹，哇，很懂得吃啊，嗯。还有呢？一块钱，一块钱也是美食哦。一块钱冰淇淋，一块钱的冰淇淋。哦，OK， 很特别哦。对对对，你知道吗？我很喜欢榴莲。他很喜欢，很喜欢榴莲，还有潘丹cake。香兰叶蛋糕，哇，这些都是经典的美食。好了，今天非常这个高兴来到我们的现场，在我们带来一首你们的主打歌，好不好？好 ，Old Dance。Old Dance， 掌声欢迎 SCARF。
섞으면 내 맘이